我身后呢就是一块卡丁车的赛道场地。不得不说啊，现在这种赛道对于我们老百姓来讲不再是那么遥不可及，但是呢有一条赛道在车迷心中永远是一块圣地，那就是纽北。它的全称是纽博格林赛道北环。纽北赛道呢是全球各大汽车厂商测试性能车的必去之地，那么它的圈速成绩也是评价一款性能车实力高低的标准。在纽北赛道上呢，先后有路虎揽胜 SVR、 保时捷卡宴 Turbo S、 兰博基尼 Urus 等众多高性能 SUV 一次次刷新着圈速记录，谱写着高性能 SUV 的速度与激情。随着一款新车的出现呢，纽北最速量产 SUV 的圈速记录再一次被刷新。作为奥迪 RS 部门的新成员，奥迪 RS Q8 以7分42秒253的圈速记录成功登顶纽北最速量产 SUV 的宝座。奥迪 RS Q8 在1月28日的时候呢，和全新奥迪 RS 家族在中国完成了发布。这次我们拿到的就是正式发布价格的尊享版车型，它的售价是184.74万元。另外还有一款开启预售的标准版车型，它的预售价是147万元。这样一台拥有顶级性能的 SUV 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体验呢？今天就跟着我一起来看看。作为一台高性能 SUV， 大家最关心的肯定是它的动力。奥迪 RS Q8 搭载的是一台 4.0T V8 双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功率高达441千瓦，峰值扭矩达到800牛米。传动方面匹配的是8速 Tiptronic 变速箱，从零加速到100公里每小时只需要3.8秒。听到这里，你是不是感觉有些熟悉呢？没错，这台发动机就是直接从兰博基尼 Urus 上拿过来的。而且有意思的是呢，它身上许多高性能零件都来自于大众集团，所以才造就了这样一台顶级性能 SUV。除此之外呢，奥迪 RS Q8 还配备了一套48伏轻混系统，在它的加持下，发动机可以实现快速启停，并且可以关闭发动机进行滑行。所以别看它身材大、动力猛，百公里综合油耗只要11.7升。同时，48伏电机还可以用来驱动主动防倾杆，并且在越野的时候还可以完全关闭。能让一台 SUV 拥有这样的动力表现，确实让人难以置信，但奥迪 RS Q8 就做到了。它的动力非常的充沛，而且变速箱反应非常的快，整个加速表现呢非常平顺，非常线性。最重要的是非常好驾驭，不会让你有失控的感觉。当你切换到运动模式下呢，它的发动机动力会更加的狂躁，这时候如果你一脚油门下去，那么它的这个瞬间加速度足以把你牢牢的按在靠背上。这个加速感受完全不输自家的 RS6、 RS7 等车型，虽然它体型庞大，但在山路里跑起来丝毫不费力，可以说是游刃有余。很多时候我都以为我在驾驶一辆 RS 的轿车。更夸张的是，这台尊贵版车型在超级运动竞速包的加持下，极速能达到305公里每小时，而且还配备了运动差速器和48伏主动防倾杆系统，所以很显然它是为赛道而生，纽北最速 SUV 并非浪得虚名。这台奥迪 RS Q8 在拥有强劲动力的同时呢，也依旧保持了很高的舒适性。虽然它的底盘调教比较硬朗，但是呢，在经过一些非铺装路面或者是减速带的时候，那么它对震动的过滤非常到位，它保证了在给驾驶者提供一个清晰路感的同时呢，又不会让车内成员感到任何的不适。在我驾驶它的过程中呢，其实我还是能感受到它2.3吨的车重以及庞大的身躯，但是它并不笨重。它在过弯的时候非常的灵活，尤其是像在高速并线或者是快速过弯的时候呢，它的指向非常精准，而且整个过程非常的可控，这就给驾驶者带来了极大的信心。就是这么一台大家伙，给我带来了一种此前从未在任何性能 SUV 上体验过的驾驶乐趣。它加速时的快感，还有它底盘的响应速度，都能让你血脉喷张。但同时呢，它的静态表现又呈现出了另外一种风格。奥迪 RS Q8 的内饰既豪华又科技，比如电吸门，比如真皮座椅，比如门板上 Alcantara 材质的一些应用，
还有大量的碳纤维的这些包裹，那么都符合这台车该有的一个水准。中控台这个位置大家看着是不是有点熟悉呢？那么它和兰博基尼乌洛斯如出一辙，但我个人感觉放在 RSQ8 上它的风格更搭一些。虽然它的内饰我们还是能看到一些乌洛斯的影子，但是奥迪 RSQ8 的外观呢，绝对能展现出 RS 家族对性能 SUV 独到的一些见解。那么它看上去虽然没有乌洛斯那么的凶悍，似乎有点内敛，但绝对不失气场，而且 RS 套件也让它看上去十分战斗。那么相比于家族的其他成员呢，它使用的场景更加丰富，而且SUV 车型也一直受到了国内消费者的热烈追捧，所以我相信奥迪 RSQ8 在国内能取得一个不错的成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新车初体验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